有人问我，你信佛吗？我说我不信佛，我深信因果，不信佛是我还没有证到佛果。这个深信因果是因为有我啊，这个虽然呢我不信佛，但是啊我在学佛，因为我想证到佛果。请问这样回答对吗？这样回答不对。为什么不对呢？你对于佛跟因果的真正的理解不够透彻啊，希望你好好的去学经教啊，然后啊你的解答就会很圆满啊。那我们这个讲堂里面呢，关于这些问题的讲得非常非常之多啊，我相信你提出这个问题啊，你没有到这个讲堂来听过经啊，你没有接触过佛法，这是完全是你自己的知见啊，这个与佛法了相距有很大的差距。